拍开耳孔的新港路，单因乱歌。今年受到注目的诗集，有李美清落雨迄日，甲李宗庆风声。毋过有一本乱歌，网络顶头自产自销，若就梦蝶伫台北的灯仔骹营造孤独国，但因踮旷阔的中华夜景，日头暗耀，点点仔培养母语诗的还魂草。随往丘口，眼前行病，冷冷平平。乱歌的开口拉轮烧，但因轻声细碎，说出对美好事物的爱。暗暝，月亮若出来天边，阮的思念就化作一条溪水，慢慢流去你的窗仔前，唱歌。伊的诗亲像溪水慢慢流，一点一滴，立即细叹，说出无尽风地有情天。爱情对倒位去？一蕊百合花拍开耳孔，定定在听，都市地传开。诗人将当个原生活特有的感受，写入去伊心内的三途，超切透动，拍开水开的色水，款式排几排。伊甲华语现代诗的步数，参闽南语活跳跳的声韵调，韵韵仔转做伙。我无你看面前，倒树上悬的山岭，你却讲我目睭内面阁有旧年寒天的雪。当然，伊思思念念的是台湾一片土地，有疼惜，有忍心，有欢喜，有批判。窗外雨愈落愈大，玻璃亲像一出演歹去的爱情悲剧，靠甲互人起爱笑。无论是风景、节气、政治、历史，也是人，诗的滋味真招魂。等一下，敢若无啥咸正，落后了后，渐渐清芳回甘。诗本底就爱念出来、唱出来。日常生活，人的一生过年过节过出来枵是劳动，心有所感，就大声念歌诗。诗毋是定酷酷的朗读，华语现代诗重意象与卡意。四角带路，册中去找册，字中去求字，钻入去意义甲情绪的无尾巷，半无伸出头，甲生活愈离愈远。现此时的闽南语诗，大多数为口语来，较生活大真活，声韵饱甜，伊的欠点却是作品的数量还无够，艺术的骹步手路阁爱调，对袂着时代，无互现代人言说自己心情的好公路。歹阵拄着好公路，乱歌拍开新的水路，无古怪用字，文意清楚，规本拢是真诗。读互爱人、土地，也是家己听，嘛会当用手机录音录影，寄互意爱迄个人。伫年甲年换手的时阵，冷风阵阵的寒人，摕乱歌烧伊我，甲诗句吹互烧滚滚。